王校长啊，还有常副、乙副啊，各位主管，我们王校长请抗议啊，校长请抗议，还有蔡校长、柳副，还有王副啊，各位先生、各位老师、各位同仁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这时候我不要讲话，不过好像所有校长都讲话，我得讲几句啊。刚刚聆听了对高师大前景的规划，个人感觉到非常的钦佩啊，非常钦佩。我刚刚一直在看一个很重要的 slogan 啊，就是高师大高大好师，好师高大，大好师高啊，真的是非常有创意啊。我们给王校长，这是蔡颂德的设计啊，我们给王校长给蔡主任一个热烈的掌声啊。祝福大家新的一年都有龙马精神，那么也高师大，我们希望大家都能够一样勇敢。那么既然是过来讲两段吉祥话，那么第一段里特别祝福所有的同仁，未来这一年啊，好事接二连三，那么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当然一定六六大顺，那么每天的生活过得七彩缤纷，那么待会很重要，一定要八点小财哦。我希望大家把所有烦恼抛到九霄云外，创造十全十美的龙年，非常好。那最后，我来要用高雄市的四条路啊。那么现在时间比较多一点啊，常常在想这些事情。用高雄的四条路祝福各位：一心二圣三多福，四维五福六合春。七贤八德九如意，十全十美兆丰年，好不好？